咳嗽拖着不治，小心拖成重症肺炎。上周我遇到一位患者呀，咳嗽2周没在意，结果高烧不退，呼吸困难，一查疑是重症肺炎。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咳嗽不是小问题，尤其是感染引起的咳嗽，放任不管，病原体一旦从咽喉侵入下呼吸道，或者痰液积在气管里，滋生更多的病菌，都有可能引发肺炎。如果咳嗽反反复复，嗓子又干又痒，到了晚上咳得更厉害，一定要注意。这个时候除了止咳，更要固本。可以在中医辨证后，参考使用虫草川贝膏来调理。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，镇咳平喘的同时，还能增强肺功能，提高免疫力。加上川贝母枇杷叶、蜂蜜，能清肺止咳、补肺益肾，而且没有致饮成分，适合肺阴虚和痰热引起的长期咳嗽的朋友日常调理。最后，大家一定要记住3个肺炎的危险信号，如果出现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1. 咳嗽伴发热超过3天，或者出现可脓性黄绿痰。2. 深呼吸胸痛，血氧小于93%，意识模糊。3. 儿童出现呼吸急促、口唇青紫等症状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